想上山下海这个事情是没有太多可以谈的。我想每一个人难忘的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1974年的时候，我跟黄区教授带着当时的大二学生去出古生物学野外，那么我们在南投县的国姓乡甘子林村那边，那么南港溪跟北港溪交汇的乌溪口附近，对，在那边看背斜、象斜，以及在那边采化石，就有一个学生衣服掉到水里面去，他就为了去捡那个衣服，就他涉水，突然那个水就变得很深，所以他就被水漂走了。所以当时一漂的时候，对，其实他们班的同学有3个人跳下去救他。那么当然快要溺水的人，其实遇到你要来救他，第一个反应的就是抱这些人，所以其他那个同学就其实要救他的同学就被吓到了，所以就又游开，那这个同学其实就继续顺水漂，然后后来是我跳下去救他的，我运气很好，所以我救到了，所以把他拖上岸来。当然这个学生后来不念地质了，就大二念完之后他就决定转到别的系去，那他家里面反对他念地质，但对我而言这是一个很特殊的一种人生经验。我们也有过那种爬个大概6-7公尺的瀑布吧，就沿着它旁边的抓的树往上爬，最后那个树整个被拔出来，树根都被拔出来，然后我们就掉到瀑布里面去。在野外的时候其实是互相绑住的，任何一个人受伤或者出了什么事情，其实大概今天的野外工作就不用做了，因为安全还是最重要的。现在我都会，就是如果带学生人数比较多的话，大概我都会安排高年级的同学，或者是那一天有空的，就是从我们系上毕业已经进入到别的学校研究所的研究生回来帮忙，就尽量是让一些比较有经验的一些同学们去帮助这些正在建立兴趣但是还喜欢游山玩水，忽略掉他自己可能身处危险的这些学生们。其实只要离开城市进到外面的地方，其实有很多地方是要小心的。我们也遇过山洪爆发，在短短的半小时之内，那个水从脚踝到脖子，半小时。我们通常做地质工作，很多时候是沿着溪谷在做的，所以我们一发现那个情形的，其实是不再顺原路回，就不再走溪谷，是直接往旁边的山坡爬，然后我们就躲在树下面，躲在树下面等雨停，然后直接在山坡上面找路，看能不能切回到原来下来的路。那个时候住在南投国兴旅社，那么我们大概到了晚上9:30都还没有回到旅社，所以老板娘都去报警。可是我们大概10点多就回到旅社，但是对我们而言，这是一个很特殊的一种经验。其实像类似像这样的经验，就是我们在出野外的过程里面遇到一些很值得你回味或者是印象非常深刻的事情，其实还蛮。